看到没有？这个中亚这么凶，这个加纳利直接面对他，看到没有？大家好哈，今天帮粉丝来拿一只哈中亚，看到没有？这是耳朵，前2天裁的耳朵，看到没有？纯白色的哈，非常少见。这个多少天？66多天是吧？56天。啊，昨天65天的话，今天66天。成年这个养护大哥这样说过，180斤的开外，相当于成年得过180斤哈。现在才是60多天的小狗，大劲点，大2点，坐齐了吧？这2个多月狗3针疫苗齐全了，这是耳朵踩过的哈，非常漂亮哈。这是一个老粉丝了，来之前昨天就给他发视频了，让我今天来帮他拿。这个离这个养护大哥他家也比较远哈，开车1个小时。下雨了哈，这给他挡了一下，看到没有？非常帅气哈。这是他家养的拉布拉多，没事不怕累，太漂亮了哈。下雨了哈，不出来。如果不下雨的话，让他在下面跑一跑哈。这身上是膏的，看到没有？骨量非常大哈。他家还有别的狗，咱一会儿再看看他家的加纳利哈。因为要这个中亚的，还想再看一看那个加纳利。咱先给粉丝开视频看一下哈。看到没有哈？这还是这个大哥家的加纳利哈。之前我们没怎么给大家拍过哈，这种狗也比较少，有粉丝联系我要过哈，当时特别少。这个是哈，这2个也是，它是分开的哈，这2个比较凶一点，这个大哥专门分开来，相当于这2个要好一些，这个要便宜一点。这个大哥说了，价格上悬殊一点，这个铁面的最贵哈，然后这个虎皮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楼道太窄了哈，不好看，外面下雨了。这个粉丝还想再要一只加纳利哈，咱再给粉丝联系一下。这三只狗都不错。之前这个粉丝是在我看的视频哈，看到没有？这2只狗在咬架，一个是虎皮的，一个是铁面的，就是这2只狗，看到没有？非常凶哈。看，外面下雨了哈。这个大哥又拿出来了生肉哈，这才几个月都开始喂生了，早都喂生了。对，这种狗就得喂肉，看了吧？还是这个虎皮的哈，最凶，看到没有？那个下口就慢一点哈，这个厉害。咱再给粉丝发视频看一下哈，刚才他在忙，看哈，刚才老粉丝一个美女姐姐她在忙，然后她又选了一只加纳利哈，她比较喜欢这种猛犬，看到没有？这个中亚这么凶，这个加纳利直接面对他，看到没有？只不过就是说他俩都没成年，如果成年的话，这个加纳利也凶得很，看到没有？太厉害了哈，对着叫哈，看到没有？这才是猛犬的样子哈。看到了吗，姐俩？这2个狗对着腰，看到了吗？哎呀，行，咱这还得再回去啊，外面下雨了，这一趟1个多小时的路程，咱先回去。估计这2只狗得用2个笼子发，1个笼子估计都得干架哈，干仗。还有没有喜欢这种猛犬的哈？喜欢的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哈。